天气咁好，梗系想出郊外行下，呼吸下新鲜空气啦。如果大家想食好嘢、赏花同埋赏湖嘅话，去百老湖互动中心会系一个好选择。今日就同大家一齐赏湖同埋食下嘢。讲一讲啲交通先，大家可以喺大埔站转乘小巴28K， 或者搭巴士72、72A、73A、74A 喺翡翠花园落车，沿红林路行大约10分钟就到啦。由大埔站搭的士过嚟，大约需要8分钟。呢度亦都有免费车位提供。喺湖边有一间全新装修、富有欧陆风情嘅餐厅，佢嘅前身就系小百路餐厅。今日订咗位食 lunch， 带大家入去睇下先。如果大家想嚟呢一度食嘢，系需要喺 Facebook 订位。餐厅分咗3个区域，分别系 indoor、corridor 同埋 garden。你哋而家睇紧嘅系 indoor area。经过走廊，左边就是 Corridor Song， 右边就是 Garden Song。 这间餐厅很难book，如果想吃记住早点订位啊，我订的时候都是剩下 Outdoor Area 而已。他们的 brunch 包括头盘、一款主菜和一杯有机茶。主菜有9个选择，价钱由158元至268元。今天我叫了4个餐，头盘有冻肉、三文鱼和沙律菜，非常新鲜和好味。个牛扒都好够肉味，车厘茄又够甜。意大利饭的带子又大只又鲜甜，不过呢个份量就比较少，所以食完都未必够饱。汉堡包的包和薯条都好好味，不过里面块扒呢就比较干身，不够 juicy。All day breakfast 的質素是正常，份量夠。我加了30元飲摩卡，如果飲奶茶、檸檬茶或者有機茶是不需要加錢的。吃完飯當然去回洗手間先走啦。給我發現有幾個打卡位，在餐廳望出去都可以見到很漂亮的湖景。出了餐厅转右手面，就可以见到好靓的太阳花和柠檬树。继续沿住右边的小路行，都会有不同赏花和赏湖的位置。大约10分钟就可以行到湖的对面。水平如镜，湖光山色，大家同我一起呼吸下新鲜的空气，心情都特别正的。除了搭车，我见很多人都是踩单车或者远足入嚟的，不过无论你用什么方法，我想一样都会这么开心。大家一起听下大自然的声音。希望你们喜欢今次的介绍，诚意邀请你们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次再见。